在古堡里头牵着另一半缓缓走过红毯接受祝福，周杰伦这场世界婚礼王子跟公主的童话羡煞不少人。在网友心目中，周杰伦跟昆凌也立刻跃升，让人最爱的新科新夫妻。还有演技派女星林依晨跟认识十多年的林宇超闪电交往，两年修成正果，这一对的结合也是赢得无数祝福，而演艺圈的喜讯更是一波接着一波。赵又廷跟高圆圆高调甜蜜的姐弟恋同样有着 happy ending， 还有永远的女神徐若瑄认定交往三个月的新加坡丈夫闪电结婚，而因为步步惊心在翻红的吴奇隆跟女主角刘诗诗虽然相差17岁，但是爱得轰轰烈烈，也已经宣布喜讯。其他包括歌手陶喆、艺人蓝正龙、周又廷，从去年到今年初，演艺圈好消息不断，帅哥美女结为连理，让网友讨论话题也是一波接着一波。东森新闻林英佑、连达发在台北报道。